们著名的谏语是这么说的：身是菩提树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莫使惹尘埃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们每一个人生下来都是原本具足的，你们每一个人生下来都是有智慧的，你们的智慧就像一面光滑的镜子一样，可以照见世间万物，照见所有一切。但是这个镜子上惹了灰尘，你不去擦它，它又有了灰尘，慢慢的那个灰尘布满了整个玻璃镜面，你什么都看不见了，你连你自己都看不见自己是谁了。只需要干一件事，就是把这个灰尘擦掉，你就可以恢复你的本来面目。那个灰尘是什么呢？那个灰尘叫做业力，也叫做业障。我们在擦灰尘这个过程用什么来擦呢？福报。福报是真实存在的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你的健康、你的财富、你的幸福、你的所有一切都是你福报显化出来的。你这辈子疾病痛苦都是业障的显现。人这辈子最大的悲哀，错把业障当事业。人这辈子最大的智慧，把福报当事业来做。万般带不走，只有业相随。